现在很多大学生都要写论文啊，他们写论文的时候都需要上知网去查阅一些资料。知网相信即使你以前不知道，经过这些年的普及，现在应该都知道了啊。这些人他知网的时候，人问他说，你写的这篇论文在知网还能不能看到呀？他知网是什么东西？知网到底什么东西啊？你问的都是啥呀？都是啊。然后呢，经过这些人的努力，就我们沃克山庄2019年2月盘点贡献了一句话的歌词：在田里学霸的人设崩塌，在田里学霸的人设崩塌，主持新手必要爱真出发，公交丢手机挨个来搜查，第五座岸的椰树叶枝太壮大。现在人们去知网除了去查阅资料之外啊，还要去查重，来看看你写的这个篇论文和网上是有多高的相似度。但是呢，知网呢查重它费用是很高的，还要钱。有的人呢他就会说上淘宝去查，这淘宝也有几十块钱的、几百块钱的，或者几块钱的也有，也都是得花钱。今天我们我给咱教你一招系列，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免费查重的办法啊。首先我们先打开浏览器，登上这么个网站。先打开浏览器，我们先直接登录。登录之后啊，他说你还没有，这网站都需要登录。怎么登录呢？就是拿着这个微信直接扫码就可以了，随便找个微信。我扫那一下，开始扫了哈。好，一扫就登上了。你扫了之后，在手机上它有个让你登录的这个按钮，点下去了就直接就登上了。登上来之后呢？它上面它就有一个这个东西，一个东西说让你查重，输入一个标题或者输入一个作者名，作者名你可以不填的话，它默认为这个英语单词我也不认了 ，APE 什么什么什么啊，然后呢就是它默认为这个，我们直接把取一个标题名，然后呢把一个论文上传上就行。我现在我电脑上也没什么论文，我们就自己随便找一个，我上百度上搜一下，搜个外科三三官网，搜一个外科三三官网。搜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看第一个官网，然后呢，我们选择简介，我们就复制一个呗，复制一个这个，评委外挂，嘟这一串，然后往下拉下，很爽，呲就拉下来了，挺好玩。然后呢，复制，复制完之后，我们建一个文件夹，建一个文档。取个名，叫随便取个哈，叫反正就是图吧，复制的。论外科社团，我们打的。论外科社团是怎么外科社团的成长经历啊？论外科社团的成长经历哈。然后呢，打下。然后我们暂停一下去。然后你粘上来了，我们就保存一下。好，然后我们把它对个话吧，然后再打开这个浏览器，然后在这个地方，标题随便写呗，随便写就是论外科社团，论外科社团的成长经历啊，那做的贡献就是默认为这个东西，然后呢上传文档。然后把这个传上去，双击，然后连个上传文章。但是我就上去了，我们点个提交检测，看一下。它会出来一个加速，说加速按钮可以火速加速，我们点下看看。啊，得花5块钱，哎呀，花那么多钱，花不起，太贵，那怎么办？取消。退出，我不加速，让他自己慢慢弄。他等待时间。9:16，大约就说10分钟左右。实际上他的时间不准哈，他说是10分钟，实际上也可能15分钟、16分钟都有可能。他这个机器不准啊，反正就是他倒计时吧，到时候有个下面有个火速插队，我们点下去看看，有人交钱，你交完钱之后马上就插队成功了。哎呀，犯不上，那么10来分钟他花5块钱，花不起，太贵了，穷人花不起的钱。他退出，然后有个下载报告，我们点下，他报告还没有生成，不能下载啊，他 AR 只能降重，等一下，
还没生成，无法交出。那后来不要看了，啥时候报告人工交出的，再不看了，等呗。这16分钟，为了节省时间，我们现在就延迟了录像，然后等了一会，我们就弄完了之后，我们就是直接跳过就可以了。现在就让他直接先录着，让他先录着，我们先听一首美妙的音乐来放松一下。先倒计时了。你给我一个拥抱，我给你一个微笑，大人微笑有体重也有身高，凶手最爱潜逃，宾馆也有绝招，凭借蛛丝马迹破解其安眠刹那求好。你有什么困扰快倾诉，我知道我们人虽不多，但很团结一个不少，抓贼要用脚跑，破案用大脑，装酷还要装备管跑，没有上方宝剑就有剃须刀，我身边的妹妹凶狠过战招哪里逃，哦哦，宾馆顶顶大名谁不知道，人和凶恶罪犯都变得渺小，没有龙头扎刀，我只有我的一套，没什么我做不到，没有没有什么什么我做不到。多么美妙的音乐呀，哎呦，还没转弯吗？三二一走。把它检测完了，检测了16分钟，就像我刚才说的时间差不多，相似度是93%。这个如果说是论文的话，就严重的抄袭了呀。就这么个意思吧，最后给大家重申一下，今天这是给大家演示，我就是弄这个网页一直开着，没干别的。如果是你们平时用的话，完全可以把电脑关了都可以。这个它是在网上审核的，你不用管它，你只要提交上学就行了。你等就是有时间了，你过来看就行，不用非得开着。现在来给大家简单说一下，怎么获取这个网址。你可以关注歪哥社团的微信公众号“小小选品”的山东胡宝义，发送本期链，让我变成美丽的骏马。我们本期就讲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。